在晴朗的夏夜，人们会发现银河两岸有2颗星星格外耀眼。中国古代的人们把天琴座最亮的5颗星想象成一位正在织布的妇女，而银河的对岸天鹰座顶端则被人们理解为一个牵着牛的人。处于银河两岸的这2颗闪亮的星星，好像一对恋人隔河相望，被人们称为织女星和牵牛星。在中国，围绕这2颗星星还有一个凄美的爱情故事。相传牵牛星本是地上一个普普通通的农民，老实且本分，而有关他的故事也为中国农民所熟知。在今天山东省沂源县的农民孙启文就是听着这个故事长大的。相传很久以前的就是有这么弟兄2个，这个老大叫孙守银，老二呢叫孙守义。孙守义从小放牛，这个也就是说那个牛从小呢放牛就得了牛郎这么一个名字。在孙启文这种中国农民的想象中，故事中的牛郎与他们一样，每天日出而作，日落而息，过着面朝黄土背朝天的简单生活。从小就失去了父母的牛郎与哥嫂住在一起，又经常受到嫂子的虐待。终于到了他长大成人的时候，在嫂子的怂恿下，哥哥提出要与牛郎分家，而他所得到的仅仅是一头又老又病的牛。在终日的辛苦劳作中，他对老牛诉说着满腹委屈。有一天，这头老牛突然说话了，他告诉牛郎，晚上在附近的湖中会有天上下来的仙女洗澡，其中一个将会成为牛郎的妻子。牛郎按照老牛的指点，早早地在湖边隐藏起来。牛郎看见织女在洗澡，于是把她的衣服给偷走了。那么织女起来以后，她不得不向牛郎展露自己的身体的时候，这个时候他们2个人关系呢就发生了质的变化。牛郎慌忙走上前去，大胆表露了自己对织女的爱慕之情。织女见这个凡间男子还算憨厚，最终答应了牛郎的求婚。在世界范围内，这样的故事不在少数。人们总想着会有那些思凡的仙子来到人间，与凡人成就好事，而他们本来的面目会是天鹅、仙鹤，甚至是田螺。来到凡间的织女不仅具备美貌，而且是一个心灵手巧的仙女。她是天帝的女儿，原本的工作就是为众多神仙织锦裁衣。这种生活让她觉得乏味，于是有一天，她与几个姐妹相约，背着父皇与母后，私自下界来游玩。成家以后，牛郎更加勤劳，不久，贫瘠的土地披上了绿装，牛郎很快就迎来了丰收。故事中的织女不仅为牛郎纺纱织布、做饭洗衣，还为牛郎生下了1双儿女。人间的生活，挚爱的丈夫，这一切都让织女在凡间流连忘返。天上一日，人间1年。织女在天宫失踪多日，已经为天规所不容，与凡间男子结婚生子更是罪不可赦。王母娘娘作为天宫最高的女性统治者，又是织女的母亲，当然不能容忍自己的女儿与凡人成婚，
盛怒之下，命天兵天将下界捉拿织女。牛郎回到家中，怎么也找不到织女，而正好在这个时候，一直与牛郎相依为命的老牛也即将死去。在弥留之际，老牛告诉他，织女被押回天庭，还告诉他要在自己死后剥下牛皮，披着它就可以上天追赶织女。老牛说完这些话，就离开了人世。牛郎含泪剥下牛皮，披在身上，挑着一双儿女向天宫的方向追去。也就快端上的时候呢，王母娘娘就把这个路上设好一道障碍，就阻止这个牛郎来端。这个王母娘娘就把这个头上的这个玉簪划下来以后，就画了一条这个天河，这个天河。波涛汹涌的银河出现在了牛郎面前，他挡住了牛郎的去路。这个时候，任凭牛郎和织女想尽办法，任凭一双儿女如何呼喊，他们也无法越过银河重逢了。这幕悲剧是那样撕心裂肺、催人泪下，连在旁观望的仙女、天神们都觉得于心不忍。王母娘娘看到这一幕，也被深深地打动了，终于同意牛郎和孩子留在天上，并且允许牛郎织女每隔7天见上一面。王母动了恻隐之心，感觉到好呀，让他们相见一次吧，就让喜鹊去传话。那么为什么是让喜鹊为牛郎织女传话呢？喜鹊又在中国文化中有着怎样神奇的力量呢？大家就在喜鹊叫，喜鹊道，说那个喜鹊那个脑筋啊，脑髓啊，是有一个让两情相悦和相思的那种力量存在。可是喜鹊带话的时候，因为口误，把7天相见一次说成了7期相见一次。就这样，牛郎和织女就只能在每年农历的7月初7度过银河团圆。喜鹊为自己的错误言行感到自责，就自告奋勇为这对患难与共的夫妻搭起了鹊桥。农历7月初7这一天，也因为这对恋人成为了中国人心目中的情人节。位于中国江南地区的上虞，相传是故事女主人公祝英台的家乡。她出生在1600年前东晋时代的一个大家庭中，不仅美丽善良，而且天资聪明。在父亲的培养下，祝英台成长为一个能识文断字的大家闺秀。当她看到窗外不断有书生远赴杭州读书，也渐渐有了出门求学的想法。他坚决过他的父亲的意见，父亲你当时坚决反对的，这不可能的，你最多你在家里教他你这个读读书写写诗。在中国古代，女子去学堂读书是社会所严格禁止的，普通人家的姑娘在出嫁之前都是深居简出，在家中学习女工，直到找到自己的如意郎君。像祝家这样一个在当地有名望、有地位的家庭，让一个待字闺中的女子出远门求学，显然是不可思议的事情。
难道祝英台就注定不能走出这牢笼般的院子，到外面的世界去吗？这一天，丫鬟给祝员外引荐了一位算命先生，祝员外就请算命先生算算小女英台出门求学一事。算命先生卜卦过后，告诉祝员外，英台出门求学是大吉大利的选择。听了算命先生的话，迷信的祝员外在英台出门求学的态度上终于有所松动。而让祝员外难以置信的是，丫鬟说这个算命先生竟然是自己的女儿假扮的。看到女儿改换装扮之后并无破绽，祝员外终于勉强同意女儿女扮男装外出求学。位于凤凰山下的草桥亭就在上虞到杭州的路边。祝英台在这里遇到了那个影响自己一生的男人，就是梁山伯。当时要去杭州读书的梁山伯路过草桥亭，见到一位年龄相仿的书生在亭中歇息。寒暄过后，梁山伯得知祝英台也要去杭州上学，二人在你一言我一语的交谈中一见如故，分外投缘，于是干脆结拜为异姓兄弟，共同赴杭州读书。杭州西湖之畔的万松书院，就是当年他们同窗3年的地方。但是吃住一起，祝英台是如何掩饰自己女儿身份的呢？这一到学校以后，他就一开到同一起的住宿，他就要求在床上你摆一杯水。所以呢，他们晚上你睡的时候，你互相之间不能接触，就避免了他这个暴露的机会。就是在这样的遮掩下，梁山伯在3年里一直都没有察觉祝英台是一个女子。渐渐的，祝英台对梁山伯的兄弟情谊转变成了深深的爱慕。可是木讷的梁山伯对祝英台的爱恋始终浑然不觉。这一天，祝英台家里突然来人说母亲病重，英台必须马上回家。无奈之下，祝英台只好偷偷告诉师母自己的女子身份，留下一枚白玉扇坠，托师母在自己走后转交给梁山伯作为定情信物。听说祝英台要回家，梁山伯在依依不舍中送祝英台下山。出乎兄弟的情谊，梁山伯送了一程又一程。一路上，祝英台觉得这是向梁山伯表白的最后机会，于是他就一次又一次向梁山伯做出爱情的暗示。18相送是梁祝传说中最有戏剧性的故事段落。而当祝英台带着遗憾回到家中，却被告知父亲已经将她许配给了会稽郡太守的儿子马文才。之所以唤他回来，是为了让他速速成婚。早已心有所属的祝英台听到这个消息，无疑是一个晴天霹雳。梁祝文化公园位于中国浙江省宁波市的鄞州区。相传梁山伯回家之后考取了功名，成为了这里的县令。中国的传统文化一直以尊师重道著称。取得成就的梁山伯决定回到书院拜谢自己的老师。然而，更让梁山伯惊喜的是，师母告诉他，与他同窗3年的贤弟原来是一位女子，还留给他一枚定情信物。想到在书院中的3年生活，想到18相送的种种暗示，梁山伯兴奋不已，立即拜别师母，启程去见祝英台。在祝府这个幽静的小楼之上，梁山伯见到了祝英台。
看着眼前这个熟悉又陌生的美丽女子，幸福的情感在心中激荡。而当他满心欢喜拿出白玉扇坠，向祝英台表露真情时，祝英台无奈地告诉梁山伯，家里已把自己许配给了别人。梁山伯虽然已经是银州的县令，但想到马家有钱有势，祝员外独断专行，他只能选择放弃。最终在对祝英台的思念中离开了人世，被家人安葬在银州的姚江边上。梁山伯病亡的消息传来，终于使祝英台走向绝望。父母之命不可违抗，而那纯洁美好的情感又怎能轻易埋葬？悲动之下的他最终走向愤怒。当迎亲的花轿来到祝府时，他们看到的却是一身素衣的祝英台。此时的祝英台已经不顾父母的反对，执意要在进马家门之前到梁山伯的坟前去祭拜。在姚江边上的这个地方叫九龙墟，从西流过来的江水在这里陡然一转，向北流去。离九龙墟不远的地方就是梁山伯的坟墓。真的上个月到200-300门里也豪兴大考，所以说你雨更大，风更猛，是吧？那么雷光更稀奇，所以说你就是往里慢慢的划开了，划开也这一点你就是跳进去了，跳进去也往外弄了，所以一点你留下这样一条缝。故事到此并没有结束，雨过天晴后，梁山伯墓的缝隙间有一双蝴蝶羽化而出，在墓顶翩翩起舞。钟馗，一个传说中的鬼王，却让国人对他的崇拜从公元8世纪的唐朝一直持续至今，1000余年间从未间断。我国古书《梦溪笔谈》记载，公元8世纪的某年7月7日，钟馗生于干河，就是今天的陕西省户县的干河村。如今这个村庄家家户户的正堂里都悬挂着钟馗的画像，这已经成为一种习俗。公元7世纪，唐明皇执政期间，才华横溢的钟馗考了第1名，考官们都认为状元非他莫属了。然而命运和他开了个大大的玩笑，在最后的殿试阶段，悲剧发生了。钟馗就成了是重男轻女钟馗呀！那唐明皇就问说：“那你既然是进士啊，那为什么长着这么一副这个面孔？”根据我国古书《旧唐书》中记载，每年的科举考试都会选出成绩靠前的120名推举为进士，这些进士都会入朝为官，而成绩的前3名会有机会角逐当年的状元。状元的产生要经过皇帝的殿试，而殿试的一项内容就涉及到考生的长相。可是呢，因为他长得太丑，本来已经被点为状元了，本来被推荐为状元，结果皇帝认为他太丑了，不能要他。后呢，未被录用，故而的话呢，出柱而死，就自己呢撞在了这个大殿的柱子上。钟馗在皇帝跟前刚烈的举动，让当朝的大臣和参加殿试的学子们都面面相觑，同时又有些惋惜。钟馗死后，带着屈辱来到阎王爷跟前，跟他诉说着自己的冤屈。他要阎王爷给他一个公平的待遇，如果有可能，还要把他生前无处施展的抱负在这里完成。在阴间地狱里，鬼和人一样有衣食住行，有7情6欲，同世人一样有高低贵贱之别，也有相应的管理体系。罗王说啊，他呢要消灭
阴曹地府所有的这个鬼怪。阎罗王说阴曹地府的这个鬼怪啊，用不到你消灭，因为这都有这个低殿秦广王所管，这不用消灭。在给钟馗安排一个什么职位的问题上，阎王爷犯了难。但是钟馗活着的时候蒙受冤屈，在阴间如果不给他一官半职，又太不公平了。于是他下令封钟馗为管理阳间的鬼王。尽管封为鬼王，他的任务也是捉鬼。当时给他的一个任务捉鬼，而且就是捉什么鬼呢？捉那些在阳间那个装神弄鬼、介乎于人和鬼之间的那些鬼。阎王爷给钟馗派了2个小鬼做助手，一个称为喊冤，一个称为负屈，就是为了让他去管理鬼使这些鬼的话呢，能够各安其事，不来人间的作怪。我国的鬼文化就是影射活着的人，阳间的鬼有许多，例如好色的人称为色鬼，喜欢喝酒的人称为酒鬼，调皮不听话的孩子叫淘气鬼。而钟馗的职责就是捕捉这些鬼，也正是因为他的工作地点主要在阳间，所以我们在现实中的阴间阎王殿里是看不到钟馗塑像的。那他在哪里呢？人们专门给他另外修建了庙宇。传说中，钟馗在阎王爷那里领到职位后，到阳间的第一件事就是去找害死自己的皇帝。那么他这一天呢，就来到了这个阳间。当时呢，这个李隆基、唐明皇的话呢，刚好呢身体呢不适，在恍惚当中呢，看到一个小鬼呢偷自己的玉笛和杨贵妃的香囊，那么非常的恐怖。传说里面讲，是因为有2个小鬼在捉弄皇帝，总是心放不下，实际上就是皇帝心里有鬼。在这个时候呢，出现了一个大鬼。这一个大鬼的话呢，就将这个小鬼的话呢撕成了2半，就把这个鬼呢吃到了自己的肚子里。皇帝见这个大鬼有种似曾相识的感觉，谁让钟馗狰狞的长相那么有特色呢？唐明皇就问这个，说是你是何许人士？钟馗就说我是终南进士钟馗呀。唐明皇想起来了，此人正是死去不久的当朝状元钟馗。唐明皇当时被吓醒了，为了防止别的鬼魂也来找他麻烦，于是他下令给予钟馗厚葬，并追封官衔。他还想把钟馗的像画出来，保护自己。唐明皇的话呢，就召这个画师胡道子，按其梦中所言呢，想让这个画师就是胡道子呢，把这个钟馗的这个形象呢画下来。画师吴道子接到这个命令后，感觉很是为难。钟馗很狰狞，怎么画才能让皇帝满意呢？皇帝让画，如果画不满意，就会有杀身之祸，该怎么办呢？接到圣旨后的几天，他都在揣摩圣意。钟馗看到吴道子这么为难，当晚就托梦给吴道子。吴道子醒来后，一鼓作气把钟馗的像画出来了。画里的钟馗目光炯炯，刚阳正义之气溢于眉宇之间，样子狰狞，能镇邪气，但又不失智慧和威武，令人看了肃然起敬。当这个吴道子画完这个钟馗的圣像以后呢，唐明皇看了以后非常的奇怪，说是先生所画跟我梦中所梦的这个人这个像一模一样，太逼真了。吴道子就对皇帝说，昨天这个人来我的梦里了，
皇帝听闻，马上把钟馗画像挂在了大殿里。后来，他还把钟馗捉鬼图赠送给了大臣们。当这个传说从皇宫里传出来后，钟馗受到了百姓们的追崇，